刚毕业的女大学生小翠独自搬家到一间旧公寓，母亲打来电话关心她，疯狂暗示她尽快找个男朋友，毕竟一个年轻女孩独居很不安全。小翠说没关系，我可以养只猫啊。妈妈却再三叮嘱她不要养猫。整理完屋子后，疲惫的小翠正想好好休息一下，这时候突然有人来敲门，原来是房东来让小翠签一个租房的守则，里面明确规定不能养猫。小翠签好之后敷衍了几句，自己来到洗手间清理牙齿，一不小心弄出了血，同时听到外面好像有奇怪的声音。小翠拿起铁锤出去查看，却并没有发现任何异常。回到家后发现桌上多了一只可爱的喵星人。这时候妈妈打来电话，小翠却并不想接。面对家里的不速之客，小翠把妈妈的嘱咐和房东的租约抛在了脑后，将这人畜无害的小东西安顿好后，第二天房东就又找上门，说是有邻居反映听到有类似猫的声音。小翠却坚持说自己没有见到过猫。之后小翠在撸猫的时候，妈妈又打来电话说想来看看她。这时小翠叫的外卖到了，外卖小哥是个摇滚青年，小翠对小哥也很配合。要付钱时发现自己身上零钱不够，转身去家里找零钱，出来时却看到了这一幕。小翠报了警，但是却没有提到猫的事情，她还是不相信这么可爱的小猫怎么可能杀人。可是第二天小翠在她给猫用米做的猫砂盆里发现了这个东西。这时突然又有人来敲门，小翠赶紧用布盖住猫砂盆，开门后发现又是这个奇怪的房东，他再次强调不能养猫。这个时候因为雷电天气突然断电了，小翠回到屋里点燃蜡烛，又听到外面一声惨叫。看着面前这可爱的小猫咪，小翠实在无法接受面前的一切。这时奇怪的房东突然出现在背后，手里还拿着一把匕首，他对小翠说猫都是有野性的动物，他做的这些事儿都是想提醒小翠是他杀了外卖小哥，又把手指放到猫砂盆里。小翠说你怎么能这么变态，而房东却表示我是在保护你啊。正当房东又要动手的时候，看来反派终究死于话多，这只小猫咪也不简单呐，这哪是猫啊，这是噬元兽啊。